熊玩具。捉迷藏马上就要开始喽！十、九、八、七、六、五、四、三、二、一。嘿，我就藏在这儿吧，比较隐蔽。这个高度他应该看不见我吧。我要开始找咯。哈哈，灰灰，我找到你了。Oh no！ 接下来该去哪儿呢？哈哈，第二个找到了。呀吼！我觉得第三个狗狗肯定也在附近。哦。是谁呀？只有叫对我的名字才算赢哦。让我想想，小朋友们，知道他的名字吗？藏得真好，不过还是被我发现了。小绿，好像还有天天没有被找到，会在哪儿呢？这里不错，看我的。嘿嘿，这下子乐迪肯定找不到我。小朋友们，你们知道天天藏在哪儿了吗？